更换电源供应器必须注意第一事情，打开之后不要在电开着的时候进行这事情，很危险，非常的危险。所以呢，请你要先关掉，关之后再来进行这个作业。接下来第二阶段，你把这个拉出来。这个时候呢，很多人不知道怎么换的时候，看到这堆线就怕到了。我建议你给你一个小方式，拿出你的手机，将插头这个地方电路板，也就是这个防电小卡这边，先进个拍照。好，拍照，这样子你就不会忘掉等一下的线要怎么接。以贝路利来说，正常来，这个里面三个里面的左上角这一个呢是主机板，主机板也就是你的中控的那个电源。这个呢是你的旁边的灯条 LED 的电源啊，这个东西我通常不喜欢接啦，因为它浪费电，没有用，所以我会把它拔掉。那你自己怕忘掉的话，对不对？你去认这个头，其实 LED 的头是比较简单的。然后呢，主机板这个，这样是跟 LED 的不太一样。当你主机板这个拔掉之后，请你记好哦，主机板的这个呢，你就帮它吹在旁边了。那这个是什么？那这一条呢，就是上面的灯光，那一条是上面的灯光，不用动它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把这一个拿出来，然后把线顺开。你看到这个就是原厂的电源供应器。到这个部分的时候，记得我刚刚跟你们说的，请你们一定要拍照，因为你要知道这个线是接哪里，你看它这是供给主机板电源的电线，很多人都忘记拔掉，都忘记了，或者是有些人只是更换原厂的。其实更换原厂很简单，这个线拔掉，这一颗装上去，插上去，绝对不会错，绝对不会错的。那我们接下来换下成副厂的电源供应器，第一件先拔掉这个主机板的电源，先拔掉。接下来呢，你去看一下，有一条这个小条的黑黄这一条，注意哦，黑黄这一个也得拔掉 ，OK。这个记好，这一条要记好。等一下你会需要接的是这里，这个就是这里的，不要管它了，不必管它。接下来呢，第三个部分，这种是副厂的电源供应器，号称可以到60伏特，但是有些人拿到的时候我不知道该怎么接哈，其实也不要紧张，他们出厂的时候有防呆的设计，所以你不会接错。第一条电线，你看前面这边1、2、3，你只要接这3个地方而已。所以呢，电线请你这样接上去，好，接上去，这个就是这个。接下来呢，你还要看一条这样的线，啊，有看到？然后呢，你看这样头对准，你有办法接错，我也觉得你很厉害了。啊，绿的、蓝的这里，然后呢，你会看到呢，这边2个可以调的，这是5V 的，是上面这边的5V， 下面呢48是这边的，这边就是我们常常会调整的。那我们要如何去跟我们的机台做连接呢？副厂的电源供应器呢，我们的线是接好后是这样子的。来，我们给你近距离看一下，你不可能接错啦，因为这样子你接不进去啦，因为它这样的设计，你绝对不可能接错，啊，不可能接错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刚刚讲的，我们等一下要留的那个，会跟那个主机板上面那边做连接。第4个部分，将你刚刚拿下来的这一个，慢慢推回去，推回去。啊，你们想说啊，你的电线还没接，你怎么推回去？对，不要紧张，我们推回去。拿出刚刚的副厂电源供应器，然后我们把线顺一下哦。来，这样子顺开。放上去，看到吗？放上去。那你如果你觉得安装不太方便的话，再稍微推出来一点点，这样子。然后注意看，你头主机板刚刚拔掉这边，
这边接上去，不可能接错，因为它的头有特别设计过。有没有看到？那边有个间距，这是防呆设计，不可能接错哈。接错了硬接会烧掉，会坏掉哈。所以呢，请你接上去后，确认接紧 ，OK。你不要接到旧的哦，旧的就留着让它旁边吧。接下来拿起刚刚那一条，黄色、黑色，然后呢，这边有一条我们刚刚留的，这个是母的，这是公的，对不对？黄色、黑色对紧，看清楚，黄对黄，黑对黑，搞定，这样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接下来呢，刚刚的插头，那我刚刚讲的主机板不是这一个吗？3个的左上角这一个，请你直接接上去。电源工具这样子换好了。好，接下来第5个步骤，准备开机哈。没关系的时候不要紧张哈，有些人看会怕开了就爆炸，不会啦。你有2次机会啊，第一次烧保险丝，第2次你的主机板就烧掉了。你看，我们把这个放躺哦，记得不要让它接触到任何的电线，以免短路哈出问题哈。放躺之后，这边开机。有看到这里？好，你看到这里数字，现在上面的电压多少？48.3，对不对？48.3哦。我们要调的是这里，拜托不要乱动，调这里，轻轻调。但是目前48.3就48.3，预设的，除非你有什么特殊的需求，需要很强力的电压，不然，请你用安全的数字就好了。这样子就换好了。你看我们机器也运作了，正常运作了，有发现吗？都正常运作了。OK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把电源供器跟主机板顺好。这边这样子放很危险，你也不要在它开着的时候这样子推来推去，我怕有电线拉扯到的问题哈。所以呢，请你先关机。关机，这个灯蓝色灯熄灭。好了，熄灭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把这个放进去，推进去。顺好，顺好 ，OK。好，这样子就可以准备开机了。好，现在就完成了电源供器的更换。刚刚测量过后是3839左右的电压哈，代表有点不太够。那我们除了提升这个台面上的数字之外，我们还可以做什么？把它的电压调下来。这件事情哈，一样，请你先关机，一定要先关机，然后等一下哈。请你稍微拉出来看一下你的电源供器这边。那我这样子让大家比较好看得到，看到没有？拿出你的小只的10字螺丝起子，拿出来，然后呢，轻轻的在这里右边这个旋钮这边，轻轻的哦，请你转一点点，顺时钟转一点点。转一点点哦，好，转一点点哦，好了，对不对？开机，我们来看看刚刚48.3会变多少？48.9了，48.9了，看到了吗？48.8、48.9 ，OK， 好，我们关。然后呢，刚刚调完了哈，48.9，心跳中电压一样，表面上是1.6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测量一下哈。看到没有？跟着提升了，48.3变成48.8.9，对不对？差了5，对不对？刚刚是3839左右，对不对？38.9跟39出嘛，对不对？你看提升了0.4，有看到吗？所以呢，代表说这过程中有一些电是损耗掉的，你只要依照你的需求微微的提升就可以了。那我们来加一个特别的。
我们把抓力中电压现在是1.6，对不对？拉满，拉到48喽，48喽，现在48哦。然后呢，拿出我们的3用电表，开48，看量200 PCV， 然后我们测试一下，现在是48哦。到底会发生什么事？看到没有？45，我开到48，记得45，代表说你的整个电工供给的电压是48点多，接近49，但是你实际爪子收到的电压其实并没有那么多，因为它会从马达这些线路中去损耗掉，所以你唯一的办法就是微微的增加它的输出，让你的爪子的力量会更强。